顶尖高手的必杀技扫面法，我们由动态扫面，我们知道，哦 ，A1 是三次配，那我们推给你看好了。这个三过来，这个三过来，这个边就是嘛放三，或是这个四过来，这个四过来，这边就放四嘛。所以是什么四三配，四三配。那这边呢不能放三，这就放什么三 ？OK。那由动态扫描，我们知道 A1 是什么配？八二配，八配。我推可能这个八过来，这个八过来，就八就放这边了。八二配，那这边不能放二，这个就放什么二？这不能放二，这个就放什么二 ？OK。来，这个二杀下来，这个二杀下来，这个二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二？再来呢，这个二过来，这个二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二？再来呢，这个二杀下来，这个二杀上来，这个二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二？再来呢，这个二过来，这个二过来，这个二下来，这个就是二。二怎么样 ？bingo 了哈！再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个三杀下来，哈。这个三杀过来，这个三杀下来，这个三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三？那我们知道 A 属力是什么配？二七配，二七配哈。那二七配八多余的哈。那我们再来看呢，第八宫，好，我们这个四杀下来，这个是杀下来，这个是不是这个两个要就是四四嘛哈？再来呢，这个也是什么四嘛？好、哦，这样，那所以说这不能不能放四，这也不能放四，这个也不能放四，这个就是什么四？用第八宫、第九宫、夹宫什么第四宫、第七宫了哈。OK， 那再来呢，这个四杀上来，这个四杀下来，这个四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四？OK， 再来呢，这个四过来，这个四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四？那我们知道 A1 是什么配？三四配，三四配，这边不能放四，这个就放什么四？那再来呢，这个三过来，哈，这个三上来，这个三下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三？那 A2 也是什么三四配，三四配，哈。这边不能放三，这个就放什么三 ？OK。那再来呢？这个三杀下来，这个三杀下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三？那我们看第一行差什么一五哈？那这边有一就放什么五？这就放什么一 ？OK。那由动态完，我们做 V1 是怎么配？一七配，一七配哈。好，那再来呢？我们哈、哦，那 B 属力是什么配？一四配，一四配哈、哦，这边哈一四。那既然这边一四，那这边差一个就是什么六？那我们知道 B 属力是什么配？六三配，六三配哈、哦。那这边不能放六，这个就是什么六？那这边不能放六，这个就是什么？六 ，OK， 那我们再来看呢，这个五杀上来，这个五杀过来，这个五杀上来，这两个有五，这个杀过来，哈，那这个就是什么五 ，OK， 那再来呢，这个五杀下来，这个五杀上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五。那再来呢？这个五过来，这个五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？五。那我们看第九行差什么？七八哈。那因为这个七杀上来，这个就是七的嘛。这个就是什么八 ？OK。那我们知道五多余的时候，表示 B 属力是什么？九二配嘛。因为这边是。一四配五多余，五多余就九二配哈。这个七过来，这个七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七 ？OK， 那我们的 A 属力是什么配？
二七配，二七配，这边不能放七，这个就放怎么二七。再来呢，这个九过来，这个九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九那我们看第八列差什么一四哈，这边呢有四就放什么一，这就放什么四 ，OK。那我们知道 B 数力是什么配哈，一四配四一哈，这个就是什么一。那 A 数力是什么配一三配三一哈 ，OK。那我们看第六。第七宫它什么五六哦，这边有五就放什么六，这就放什么五。S 一是什么配？四五配四五配哈，这边不能放四，这也不能放四，这个就放什么四。那第五行差什么一六哈，这边有六就放什么一，这就放什么六。那这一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一 ，OK。那 V one 是什么配六八配六八配哈？那这边有六就放什么八，这就放什么六，这边差一个就是什么九。那我们知道 V one 也是什么配九二配二九哈？这个就是什么九。这边差一个就是什么七，那由动差小王，我们知道 B2 是什么配哈，四九配四九配哈，这个就是什么九，这边不能放九，这个就是什么九 ，OK。那我们由我们那个 A2 也是什么配九六配九六配，这个就是什么九。那 B 属力是什么配哈，九二配九二配哈，那这边不能放九，这个就放什么九。那我们看第二宫差什么七五哈，这边有五就放什么七，这就放什么五 ，OK。那这个五杀下来，这个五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五。那我们也知道 V2 是什么七五配七五五七哈。那 A2 是什么配四三配四三配四三配。那二多余的，那既然二多余的表示什么一八配一八配，这个就是什么八。那这边呢，哦，那这个八杀过来，这个就是什么八。那我们说的一八配哈 ，A two 是一八配，这边有八就放什么一，这就放什么八。那 A three 是什么一三配一三配哈，一三三一哈。这边有一，这边就放什么一。那 B2 是什么配哈？八六配八六，这个就是放什么六。好，那这边差一个就是什么七。好，谢谢大家。从网址进入右下角有个红色订阅字，按下去变色就完成订阅了。按赞、打开小铃铛，随时掌握第一手资料，分享出去使更多人受益。期间体力可以加老师的 LINE。读数读顺序，初级、中级、高级，图形初级、图形中级、图形高级，麻辣。